你们有什么招数，都使出来吧，我等着。我们乐意奉陪。少康啊，难道你不想搬回来跟我们大家一起住吗？爸，我回来住，跟住那边不都一样吗？ 少康，你怎么？小玉，我们走。光耀，这陈万丽他会不会起疑心啊？老婆，他就是起了疑心，恐怕。 也来不及了，是不是啊？啊，妈，爸说的有道理的。对，这是我们公司的顾家单。 报价这么低啊，这根本没有利润。不这样也好，时间一拖久，他们公司就会倒闭。哥，其实我真不知道这样做到底对不对。小姨对我很好，岳父对我也不错。怎么了？别三心二意了，像个男人好不好？ 我们家之前事业是怎么倒的？你要负责的。哥，我知道，知道就好。你现在想后悔也来不及了。黄崇明已经掌握陈万里的证据，也开始行动了。做事要有决心，嗯，自己注意一下。 小玉，你听我解释。你还有什么好解释的？我怎么会骗你呢？你还狡辩！我亲眼看到，难道还有假吗？你坦白说，你是不是和王少华还有黄崇明联合起来对付我爸？你怎么这么说的？没凭没据的，你可不要乱说。 我乱说，王少康，你怎么吃里扒外呀？我们陈家对你那么好，你就是利我太失望了。你禽兽不如！王少康，你居然能打我！你居然能动手打你老婆！你还是不是男人呀？你动手打女人！我今天打你，就是要维护男人的自尊。你只意来，我受你的气，我受够了。好啊，那你打呀，你再继续打呀，你打了，你怎么都能打的。 我受够了！王少康，你给我回来！小玉，你怎么了？少康，少康，喂，你脸怎么了？ 我亲眼看到少康把公司的资料交到大哥手上。什么？我刚才说他，他就动手打我了。少康，他竟敢打你！
你怎么了？来，爸送你去医院啊。不用不用爸，我就是胃疼，我赶紧回去吃点药。王少康，你竟敢背叛我，还打我的女儿，我绝不会放过你，我让你知道我的厉害。胡爸，有件事你给我办下。奇怪，这么晚了会是谁来电话？王阳，王阳，电话接一下。喂，谁呀？什么什么？少康，少康怎么了？啊，在哪儿啊？啊，知道了，马上来，马上来。少康，少康受伤了，在医院呢。啊，赶快，赶快。没有想到，我爸叫人把少康打得这么严重，连肋骨都打断了。还内出血，少康，你千万要醒过来，要不然我该怎么办？哎呀，这怎么回事啊？陈玉啊，你那嘴角上是怎么回事啊？少康打的，少康怎么可能打你？他一向都是最听你的话。你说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少康怎么会被你打成这个样子啊？我跟少康大吵了一架，原本我爸只是想替我出口气，真的没有想到把少康会打成这样子。你这个爸也太过分了点吧？真是太可恶，陈玉。少康上辈子是欠了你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对他？妈，我爸不是故意的，而且我也真的很爱少康。你懂什么叫做爱？这就叫做爱吗？你爱他是这样对他吗？啊！妈，妈，我去问过医生了，医生说少康的情况还好，应该可以转到病房了，你不用担心。我怎么能不担心呢？你看，已经进去半天了，到现在都还没有出来。真是急死人了。你说你已经掌握陈万里的犯罪证据，并且将资料送到警察局去了。没错，表面上陈万里以开公司为掩护，暗地里进行的却是走私的买卖，而且数目相当惊人。现在公安机关已经着手开始调查，相信不久就会有行动。太好了，真的太好了，天大的好消息啊！我看这次陈万丽不但宣布破产，而且他也会因为走私而吃上官司，对，连同他的财产也会被法院扣押拍卖。没错，哈哈哈！所以这对你们王家来说，的确是个好消息。嗯，少华，恭喜你！谢谢，真的太谢谢你了。怎么了？好端端的又叹什么气呀？少康重伤住院了。怎么会？严不严重？伤得不轻。他是被陈万里派人将他打伤的。他怎么连自己的女婿都不放过？这个陈万里真不是个东西。这个陈万里实在也太过分了，竟然把少康打成这个样子。他分明是想置少康于死地。
少康，妈，不要叫了。我不是已经跟你说过，我们王家没有这种福气，有你这种媳妇儿。你给我出去，出去！妈，不管怎么样，我也是少康的老婆。我爸他是把少康打了，可是我真的想看他，我想留在这里，我想照顾少康。不必了，少康是我儿子，我自然会照顾他。你给我走，你走啊！妈，我求你了，妈，妈，我求你让我能照顾他吧，妈。这，陈玉，你没事吧？那要不要找医生看一下呢？不用了，我已经买过药了。算了，你不要在这装死装活的。你以为我这样就会原谅你吗？我跟你说过了，我们王家没有你这种媳妇。你给我走，你给我走！我告诉你，我本来真想打你，可是我怕脏了我的手。你走不走？妈，我求你了。你走不走啊？你走，妈，我叫不叫他走？妈，妈，妈，走！被查封，我也回不去了。爸爸又被通缉，不让我见少康。陈玉啊，你去叫你爸向少康道歉，事情也许会有转机的。现在来不及了，我的家已经被查封了，我爸因为走私被通缉，现在人去哪里都不知道了。怎么会变成这样呢？大嫂，我求你，我真的很想少康，我很爱少康。现在能让我回王家的人就是你了，我求你帮帮我好不好？大嫂，毕竟我是王家的媳妇，我是少康的老婆，而且我真的很爱少康，很想见他，我好想守在他旁边去照顾他，你知道吗？求你帮帮我好不好？陈玉，不是我不想帮你，你也知道妈的脾气，还有我在家里没有说话的地位。大嫂，爸喜欢你，他一定听你的，你去跟爸说，爸可以顺服妈的。
大嫂，我知道我过去做的一些事情真的很过分，我对你也很刻薄，可那都是因为我怀孕流产了造成的，我才会产生那种报复心理。大嫂，我知道错了，但是我现在已经得到报应了。如果说你现在还不帮我的话，我真的走投无路了。走私被通缉，他的房子和工厂都被查封了。没错，而且现在少华正在通过各种渠道把原来王家的公司和工厂都买回来。哎呦，这真是太好了，感谢老天爷保佑啊，王家的事业总算又可以开始了。妈，这次要不是我把陈万丽的资料都给警方，这件事情进展可没那么顺利。这应该算作你将功补过。当初啊，要不是你怀着复仇的心理把王家搞垮，又惹出那么多事儿，你呀……妈，你怎么，你怎么这么说你儿子？好好好，妈不说了。不过初面，我们该回去了。回去？回哪儿？初面，妈住在这儿根本就不快乐，更不合适。我还不如回乡下去，看着我的小杂货铺，倒是挺自在踏实的。妈，你真的能把王光耀给忘掉了？这是两码事。况且，你爸是这里的一家之长，他又力姐，我住在这儿，只会让他为难。妈，你就是太善良，我跟你的这是事实啊。他们几十年的夫妻情感，他们同甘共苦打拼的这份家业是多么不容易呀！妈不图什么，现在妈看到你爸有这么好的一个家，妈就很知足了。聪明，妈也希望你能跟我回乡下去。妈，我跟你说过多少遍了。玉梅，玉梅啊，我认为崇明留下来会有发展，况且这里有足够的房间，你们母子就留下来吧。这不是房间够不够的问题，就算我要留下来，我也会搬到崇明那儿去住。总之，我不能留在这儿。阿姨，你们长辈的事，做晚辈的也不好说什么。不过最近我们家发生一点事情，我妈身体也不好，我们需要你的帮忙，你就留下来好吗？王少华，我告诉你，我妈住这儿不是来给你们做帮佣的。我没有这个意思。啊，好了好了，咱们先坐下来吧。啊，爸，敏君，是不是少康他？啊，不，不是爸，红霞到医院陪妈，妈要我先回来。那到底出了什么事了？我说了，你别生气啊。陈玉他人在外头呢。
他来干嘛？啊？他爸把少康打成这样，他还敢来？叫他走了。少华，陈玉他爸是有不对的地方，可是他怎么说都是少康的老婆，而且他家现在已经被查封，他也没地方可去。我实在不忍心看到他一个人流落街头。爸，你让陈玉回来好不好？敏君呐，陈玉那样对待你，难道你一点都不记恨他吗？爸，都已经过去了。再说，你常常跟我们说要以德报怨吗？既然你能原谅他，我还说什么呢？不过爸，少华，我们的心胸应该更宽阔一点嘛。敏君呐，你去把陈玉叫过来吧。好了好了，回来就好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谁说没事？谁让你回来的？啊？妈，是我让他回来的。怎么了？这个家换你做主了？妈，你不要说。他爸爸把少康打成这样，你还把他带回来，敏君啊，你是想气死我是不是？妈，敏君绝对没有这个意思。妈，不要叫我。别人我都可以原谅，唯独这个女人，我绝不原谅。出去，你立刻给我滚出去！哎，何丽啊，既然敏君都原谅她了，你这个做婆婆的又有什么不可？婆婆又怎么样？啊，我绝不承认这个媳妇。哎，不管你承认不承认，她终归是少康的老婆呀。少康好转以后，我立刻让少康跟他离婚。丽姐，年轻人犯点错误是难免的，既然他知道自己错了，你就原谅他吧。住口！这个家还轮不到你这个外人替他求情。妈，坐下。就是离婚，要等少康醒过来再说呀。可是在这之前，你得让他在家里住下来呀。他住在他家自己好好的，他住我们家干什么？他的家已经被法院封掉了。哈哈哈哈！报应，这真是天大的报应。错了，我对不起你。你打我，你骂我都可以。可是你要知道，我真的爱少康，我离不开他。妈，求你原谅我好吗？我绝对不会原谅你的。啊！妈，快起来！快起来！你何丽真是的。我刚才听了半天，也终于听明白了。这样吧，少华，这个房子现在还在我的名下，我就自作主张让他住下来。现在少康在医院里面，妈妈身体又不好，这样就让他来照顾少康，这样也可以弥补一点过错。医生说少康需要静养，妈妈跟医生商量过了，决定让少康回家。照顾少康的事，就有劳你了。
少康，都已经过了这么多天，你还没有好，我真的很担心你。少康，你别动了，你没有好，尽量不要动嘛。是不是很难受啊？你好狠心，把巧人把我当成贼了。我查的连病都没有，你现在又假惺惺的来照顾我，有必要吗？你走，你走，你走！哎，少康，你怎么了？你不要激动，不要见到你，我不要见到你，你给我走，你走。少康，你别这样好不好？你干嘛要说这么绝情的话呢？啊？是你绝情，还是我绝情？怎么能这么说呢？我自始至终的一直爱着你，我可以失去任何东西，但是我不能失去你。自从你受伤之后，妈都急死了，还有没有哪儿不舒服？要不要再找医生来看看啊？妈，我没有哪里不舒服，我只是见到他。少康让林薇照顾他，赶我走。林薇，哼，这个女人呢，之前我看过的，我不甘心，那个死不要脸的女人。像我们女人总是可怜的，像我，明知道少华爱敏君，可我又能怎么样呢？陈玉啊，你也是女人，女人天性就是很柔弱的，认命吧。不可能，我不可能把自己老公送给别人，我做不到，我做不到，你知道吗？冷静点，冷静点，冷静点，让我想想。关键是在少康这边，你要委屈忍耐一些，听我说，记住，不管少康对你怎么样，你不但要逆来顺受，而且要让他感动。至于妈妈这边，我会帮你说说情的。我一定要把陈玉赶走。这少康已经清醒过来了，他们年轻人的事情啊，你让少康去处理好了。少康已经决定了，他要林薇，不要陈玉。林薇？之前少康跟林薇他们有过一段情。什么？少康跟林薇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那个时候你跟玉梅在外面快活逍遥，你怎么会知道？不行啊，我不同意。本来我也是不同意，可是少康坚持让林薇来照顾他。后来我想，用林薇来赶走陈玉，这应该也是个好办法。何丽啊，我们是长辈，怎么能用这种办法来解决孩子们的问题呢？
我不管行不行，反正我已经决定这么做了。而且，我也已经打电话给林威，他马上就会赶过来。少康，你连看我一眼都不肯吗？你真的就那么恨我吗？少康，你好一点没有？怎么会伤成这样？哎呀，好心疼啊！我说陈玉啊，你爸爸还真够狠心的，把我们少康打成这样。你最好不要让我看到他，要不然的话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他。少康，还有哪里痛啊？我帮你揉揉。怎么了？你没有看到我在这儿吗？看到怎么样？没看到又怎么样？你有没有搞清楚，这是我和我老公的房间，你凭什么闯进来？你不但闯进来，你还这么跟我说话，你有没有把我放在眼里啊？你算什么东西？干嘛要把你放在眼里？对了，非常感谢你在我不在的时候照顾我们少康。现在我来了，麻烦你出去吧。说什么？让我出去？当然是要你出去。你站在这里干嘛？只会妨碍我照顾少康而已。简直是太不要脸了！这是我的家，谁允许你进来的啊？不好意思，是少康让他妈妈把我叫来，他要我照顾他。少康，是不是？告诉他。听到了吗？王少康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是不是存心气我的？你说呀，王少康，你给我说呀！走开。陈玉，少康他是不好意思告诉你，所以我帮他告诉你，是又怎么样？他就是不想看到，更别说让你照顾他。既然这样，你还不走干嘛啊？你简直是太可恶了，你太可恶了！陈玉，你给我听清楚，你的恶行恶状已经惹得这里所有人都很讨厌你了。现在少康不认，你婆婆也不承认，你还赖在这里做什么？难不成你就是喜欢被人唾弃，被人讨厌？如果我是你，我早就识相一点，摸摸鼻子走人。还是说，你要我亲自赶你出去不成啊？林威，你疯了是不是？啊？你简直是疯了是不是？你简直是太过分了！够了，都别说了。陈玉，念在我们夫妻一场的份上，
我不想为难你。你走。等我伤势好了以后，我会马上跟你办离婚手续的。少康，刚才说什么了？你说你要跟我离婚？你说你要跟我离婚是不是？说出来，你们俩都死，你是不是脑子有问题？还是你这几天病了，你生病成糊涂了呢？我真的没有想到你能说出这样的话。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你们能跟我说出这样的话？我连家都没有了，我一切都没有了。王少康，你还能跟我说出这样的话？你还能跟我说出离婚？你为什么这样对我？王少康，你为什么这么对我？我简直受不了你们这样吧！这样对我，你们都疯了还是我？你没有看到当初陈玉是怎么糟蹋我们家，怎么样抢夺我们王家的财产，怎么样虐待英杰，虐待少康，还有我。我受够了，我不想再看到他。你叫他给我出去，出去。我说陈玉，那么多人赶你走，你还赖着不走，你到底想做什么？出去啊！少康，不管以前我做过一些什么事情，可是你摸摸你的良心，想想看，我是不是很爱你？我是不是很好的照顾你？对你，我难道没有做到一个做老婆应尽的责任？赵哥，你说，你说话。不要说了。我知道你很爱我，可是你那种爱让我感到害怕，让我受不了。而且你对我们王家那么绝，我看你还是走吧。陈玉，你听清楚了吧？少康说得够清楚了吧？出去，你给我出去。妈，小薇，大姐，大姐，你来的正好。现在有我了，我可以照顾少康。你快帮我把这个女人赶出去！你给我住口！你凭什么赶她出去啊？妈，我们是不是应该问清楚，少康还爱陈玉吗？少康当然不爱陈玉。少康，你说，你告诉陈玉，你已经不爱她，你说呀！你说呀你！
我，哎呀，你一个大男人怎么说话吞吞吐吐的？你说呀你！妈，我。突然间，我好想你。多年后，原来你仍然是我心痛，在梦里你的面孔依然甜美的笑容，妩媚醒来不知所措，漫步在我们常去的街头，想起过去种种你的温柔，一个熟悉的身影出现在我的眼眸，想问你是否还记得我，我只想再拥有你的温柔，不想